据香港媒体报道，香港一名21岁游泳池救生员涉2019年6月12日在金钟参与暴动。该案件5月4日在香港区域法院审理，被告在法庭上承认一项暴动罪。据悉，这是修例风波中首位承认暴动的示威者。2019年6月12日，有激进示威者在金钟一带闹事，阻止香港立法会审议逃犯条例草案。被告冼家豪承认当日向警方防线投掷头盔、雪糕筒和雨伞等杂物。他当时身处暴徒前线，与警方防线抗衡。警方使用催泪弹驱散示威者，尽管大部分暴徒离开现场，被告仍留守并多次向警方投掷雨伞等杂物，最后被警方制服拘捕。该案件押后至5月15日宣判。按照香港相关法律，暴动罪一经定罪，最高刑期为监禁10年。